很多朋友啊，觉得心梗都是突然发生的啊，胸口压榨性的濒死感的这种胸痛，喘不上气来。但是我告诉你啊，任何疾病都是有征兆的，也就是说啊，在心梗发生的一两周之前，甚至更长时间以前，其实已经出现了间断发作的轻度的胸痛了，只是你没在意，忽视了。这种胸痛是什么样子呢？就是说，当你活动了之后啊，比如说爬了个楼，或者洗了个衣服啊。可能会出现一些心慌啊、憋气、胸痛的这些表现，但是你休息休息就慢慢好转了。但你会发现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你需要休息的时间越来越长了，或者诱发这种胸痛的这个活动量越来越小了。比如说，这个你10天之前出去散了个步，就出现胸痛了，然后休息个15分钟，慢慢就缓过来了。但是5天前呢，你发现你叠了个被子就出现胸痛了，而且休息15分钟还好不了，得休息半个多小时才能慢慢好转。那这个时候你就要小心了，说明你心脏的供血在逐步恶化，一定要尽快就医，不要抱着侥幸心理啊。等到真正心梗发作的时候，就后悔莫及了。那如果突然出现胸痛了，该怎么办呢？一定要安静的坐着或者靠着放松啊，拨打120，等待急救医生的到来，千万不要用力活动，这样会增加心肌的耗氧量，进一步加重心肌的缺血。你学会了吗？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了解这个知识，远离意外。